你们有没有一个经验，就是遇到高楼层的房子啊，然后铝窗关起来的时候都还会咻咻？为什么？这时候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原因是在于说，当我们铝窗，这假设是一个铝窗，当它那个面对风来的时候，它的铝窗其实是会这样变形的，只是那个变形程度你们看不出来而已，我们人看不出来。所以当它风来的时候呢，它一经过变形，它就会透过那个缝进来，就产生咻咻咻咻咻。所以你会发现奇怪，我已经关紧了，为什么还会这样咻咻咻咻咻？所以就是因为铝是有弹性的，所以风这样吹的时候，它就这样子变形，懂吗？好，那因此要特别要求这个厚度。再来第二点，我们都已经知道会变形的嘛，所以你是不是在那个哪里，在那个规划铝窗的时候，大小、尺寸、规格就要特别注意。哦，你小窗户当然封面就比较小，就不容易变形嘛。你大落地窗，对不对？尤其是面阳台的，像新竹那时候我们做的案子，哇，这个咻咻狗，咻咻狗。好，所以这一点要注意一下。